长得还不错，你跟我走吧。凭什么他能被选中？我不服！黑幕，自己看吧。我操，这哥们好猛，各项数据都太完美了。哇，好美啊！我怎么被绑住了？别挣扎，这是净身法。完了完了，缺个净，把老二捐没了。刀很快，不疼啊！老奴叩见太子殿下。我叫林霄，来自二十一世。我在鹃鹫市穿越成了皇太子，其实前朝的。所以你是怎么知道我的？太子殿下出生的时候是老奴接的生，太子殿下腰上那个真龙胎记到现在老奴都没有忘记。乱七八糟，这身体里还有一颗金刚无甚呢。怎么这么慢？连贵妃要是怪罪下来，小心你们人头落地。太子殿下，要想活命还得先低头啊。这就是你要的人？抬起头来。人长得不错，是个俊俏坯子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林霄。那以后就叫小林子吧，跟我走吧。还不快进去。老奴才还不快过来给本宫按摩，若是叫本宫不舒服可是死罪。好。再用点力。幸亏实习的时候和七十二号姐姐学了手绝活。狗奴才，谁允许你碰本宫这里的？青娘，斩了他！不，快留！站住！刚才还舒服呢，老子又不是故意的。不过这手感倒是不错的。你们几个去那边，你们几个去那边，找到了人格杀勿论。龙宝，这皇帝竟然是个女人！完了完了，这可是天大的秘密，这下死定了。谁？站住！皇上饶命！皇上饶命！小的保证，我什么都没看见。知道这件事的人，都得去死！皇上饶命啊！皇上！皇上，金国使臣已在大殿等候。你先退下，朕马上就来。是。给朕一个不杀你的理由。我不是太监，皇上，其实我没有被净身。走了，大事不妙，最大的秘密一不小心就说出来了。哦，证明给朕看。皇上，你确定？还是你想死？这是何等的！快把裤子穿上。皇上，你不杀我？快把裤子穿上。从今往后，你就是朕的贴身太监，没有朕的允许，哪儿都不许去，听到没有？哎，听明白了。啥情况？看上小爷我了？替朕更衣吧。你若敢对朕有其他心思，朕定会让你当真的太监。皇上，我刚才听说金国使来我听朝做什么？金国与大周在北境十五城的归属上
屡有纠纷，便与金国约定，以文为誓，对赌这十五城。对诗对赌？你这小太监懂诗词歌赋？金国来时见了我天朝皇帝还不下跪。皇帝陛下，我此番前来是为了北境十五城，不如我们闲话少说，直入主题吧。这北境十五城的归属也该定下来。这位是我金国新晋文状元，有惊天伟地之才，不知大周要派何人迎战？皇上，区区文状元，哪里需要大学士出马？小林子，哎，你来。好的，遵旨。你大周未免也太过瞧不起人了吧？拿一个太监跟我朝文状元比试，若你们此番输了，别说我们大金欺负人，更别想抵赖。等你们赢了再说。你还懂诗词歌赋？那我不吹牛逼，但是我敢保证，在这普天之下，没有人擅长的比我更多。若你敢骗朕，你知道下场。看了那么多年乱七八糟的书籍，我这过目不忘的本领也终于可以露一手了。以送别为题，南楚凄凄别，西风袅袅秋，一看长一段，好去莫回头。确实是好诗。老太监，到你了。劝君更尽一杯酒，西出阳关无故人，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。小林子，还是不行。送别诗倒是背过不少，但都太过有指向性，难免会被人怀疑。陛下，若你们大周再拿不出来，这北京十五城我可就要收下了。来人，把这小太监拖出去斩了。放开。谁说我接不上了？我刚刚不过是在思考该怎么给你这个蛮夷留点面，让你别说的那么难看。一个小太监也敢出口狂言？你不信啊？那我就没必要手下留情了。你信不信我这首曲啊，不但能吟还能唱一下。皇上放心，这十五座城啊，我必定给你拿下，就当送你的小小礼物。长亭外古道边，芳草你不要个碧连天，晚风拂柳笛声残，今宵别梦寒。不可能，怎么可能，一个小小的太监怎么能写出如此的千古绝唱？文状元，这人唱的诗当真比你的好。输了，废物。金国王子，快把这十五城的合约签了吧。这十五城看你大周守不守得住。我们走。这小太监当真还有点意思。小林子，今天表现的还不错，想要什么奖赏啊？小林子，不要奖赏，只要能一直待在皇上身边。无罪，朕就赏你白银三千两，升你为司礼监秉笔太监，协助宫中批阅奏章。我操，秉笔太监，这可肥产啊！果然跟着我的有肉吃。谢皇上恩典，奴才愿为皇上效犬马之劳。既如此，明夜元宵佳节，你就去与皇后同房。啊！你说什么呢？朕要你假扮成朕，去坤宁宫与皇后同房，你若做不到，
朕现在就赐你毒刑。皇上您说什么我听着就是了。皇上，你舍得这么伺候别人吗？让我伺候伺候你吧。你这张嘴到底亲过多少女人？皇上，您吃醋了吗？快说，否则朕现在就掐死你。实不相瞒，就皇上一人。你这奴才还真是色胆包天啊。皇上，你这就有点翻脸不认人了啊。不过朕还就需要你这样色胆包天的奴才。哼。皇上，金国虽已签下条约承认北京十五城的归属，但金人恐怕不会就此善罢甘休，还请皇上早日做出打算。司马将军，你有何异议？要我说，就该发兵金国，永绝后患。我大周立国十三载，根基未稳，理应先韬光养晦，休养生息才是。看来这妮子的意思是想打呀。小林子，这十五城是你为我大周赢下的，你来说说。皇上说笑了，奴才只是一个小小阉人，哪敢放弃朝廷？今人若是反悔，就该收拾。你这阉人懂什么军国大事，竟敢在这里胡言乱语。你这奴才狗嘴里吐不出象牙来，宰相莫与他一般见识。行了，朕今日也乏了，散朝。这满朝文武怕是只有你最懂朕的心思。哎呀，不敢当皇上，还有司马大将军呢，他也主张与金国开战。金国盛产铁矿石，今年又征服了北莽，掌握了北莽工匠的铸铁技术，加一时日，金国战士的盔甲将不被刀剑所破，到那时金国大器已成，大举南下，我大周将亡国灭种。皇上，这破甲啊，可不一定要有刀剑的。小林子，你这是何意啊？这皇宫里可否有硝石木炭？你要这些东西作甚？哎呀，相信我，给我便知道了。云裳皇后喜欢求仙问道，她的寝宫有，你今晚要是活着回来，自然能拿到这些东西。怎么就绕不开这皇后娘娘呢？怎么，你想反悔？我不介意赐你白绫一条。白绫还不如毒酒呢，喝死了不疼。油嘴滑舌的奴才，今晚来我寝殿，朕亲自为你易容化妆。还别说，你这个小太监配上朕的这手化妆技术，还真是天衣无缝啊。我也觉得皇上不错，不如我们搭伙过日子吧。那也要看你明日有没有命活着回来。那我听皇上的意思是答应了。还不快滚，别让皇后久等。那我就当皇上是答应了吧。若今晚我活着回来，皇上就是我的了。就算你能活着回来，朕是皇帝，每日日理万机，还要上早朝，哪有闲工夫跟你在这瞎扯。那我就让早朝取消。云裳，皇上。
皇上要我。这炼丹的皇后，该不是吃了那种药了吧？你我成婚许久，你从未来看过云裳，你可还记得，你我乃是夫妻？云裳，乱摸是会出事的。今夜良辰美景，春宵苦短，何不与臣妾一起共赴云霄？我靠，真要上了！小爷的第一次是不是留给南宫玄那个妮子更好啊？对不起了，雪雪。皇上，你太坏了，折腾了一晚上都没进去。这能怪我吗？还不是因为你太紧，这张了吗？皇上，之前是云裳错怪你了，因为你一直躲着我，是身体有急，不如我们今晚再试试。那太好了呀。皇上，我怎么觉得您的声音和腰背都粗犷了许多呀？走了，还是过去装着花，跟着我溜溜走。啊，这个还不是因为整天操劳操的吗？今晚呢，这就不来了，还有朝政事情要忙，就睡在养心殿了。皇上，你是又躲着我吗？云裳啊，这个丹药不用吃完啊，有毒的。我这么做还不是为了能永葆青春，一直留在皇上身边吗？想要永葆青春，朕有别的办法。这些丹药就别吃了，告诉宫女们，把那个炼丹的硫磺跟硝石送到御书房来。皇上这是何意？朕等回头击败了金国，朕记得。击败金国？皇上难道要对金国起兵？怎么这些？怎么说漏嘴了？这云裳皇后是宰相云师府的女儿，她可是强硬的主和派。这个你就不用管了，朕自有用处，做好你的后宫之主，明白吗？是皇上。朕先走了。皇上，臣妾还有一事要说。何事啊？宫中有个传闻闹得沸沸扬扬，前朝太子还活着，并且就混在这后宫之中。皇上。这个前朝太子胆子也太大了吧，敢混入我的后宫之中，看我抓住了他，一定阉割了他，让他一辈子做太监。哎呦，吓死小爷了。该不会是那个净身房的老头？知道些什么了？如实招来。皇上，你穿成这样在这干啥？你到底说不说？还能有啥呀？你的皇后机灵得很，要不是演技好，早就露馅了。你跟皇后那个了？没有。那坤宁宫的灯亮了一晚上，你的影子在里面晃了一晚上，怎么解释？皇上，我说你无聊不无聊啊？你在门口待一夜。大胆奴才，竟然说朕无聊！你的胆子越发的大了，当真以为朕不敢杀了你？哎呀，我说你这个女人，你怎么整天到处就是打打杀杀的？你要真把我杀死了，你不就彻底成孤家寡人了吗？你，皇上，你这奴才真不懂事，见了皇上还不跪下，再不下跪，咱家就要杀了你的头。皇上，我该跪吗？算了算了，这宫女新来的，不跪也罢。你过来找朕有何意啊？该上早朝了。是谁定的这破早朝的规矩啊？天才刚蒙蒙亮，怎么比资本家还要黑？先帝定。我日他个闲人。皇上，这话可不能乱说啊。传朕旨意下去，以后早朝改成下午，并且每五日休两日，去军营或者民间房去找一位铸甲师过来，让他带上他最好的杰作。皇上没事吧？你要是不去的话，就该有刑了。奴才该死，奴才有错。
奴才这就去。行啊你，朕一直以来不敢做的事儿，你却做到了，勇气可嘉呀。行吗？以后啊就没早朝了。就算你能活着回来，朕是皇帝，每日日理万机，还要上早朝，哪有闲工夫跟你在这瞎扯。那我就让早朝取消。哼，原来你打的是这个算盘呢。狗奴才，去御书房给朕跪5个小时。不可呀皇上，我还要去给你打造我要击败金国呢。跪着坐。75%的萧石，10%的硫磺，15%的木炭。你这奴才把朕这里搞得臭气烘烘的，要是你说的什么黑火药弄不成，朕就斩了你的头。哎呀皇上，您就瞧好吧。当年的欧陆可就是这小小的火枪击溃了贵族领主们的骑士和城堡。皇上，您找的人奴才给您带来了。好，公公辛苦了。是，开始吧。好嘞。就这啊？就是不来。失望，我对你太失望了。公公何出此言？我乃大周国最厉害的铸甲手。我只是在阐述一个事实。就你这破盔甲，我这土火枪一枪把它破解。笑，这也太……就这么个东西，就能穿透我大周国最尖锐的铠甲？皇上，您别看这东西不起眼，又不实用，但是我告诉你，这个东西啊，在当今这个时代是无敌的存在。这东西叫什么名字？火枪。火枪。哎，皇上，这东西不能乱指啊，小心奴才的狗命。你这狗奴才还有害怕的东西，快说。苏东初，我是从课本上学到了理论知识，又家长喜欢胡乱研究，所以自己弄出来的吗？奴才最近做了一个梦，梦见个仙人，那仙人告诉我他与我有缘，所以把做这个的方法交给我了。嘴里没有一句真话。哎呦，你怎么站起来了？皇上，五个时辰已经过了。皇上，您看我给你做了这么厉害的物品，您是不是该给我什么奖赏呢？你想要什么奖励啊？想要皇上的厨艺。好啊。皇上，你这是答应了？你再让我看看这杆枪有多厉害。在这儿不太好吧？不在这儿也行，不过去外面我怕被人看得不好。皇上说的是啊。哎哎，你这奴才想要干什么？皇上，您不是要看我的枪？我这才……我说的不是这个枪，我说的是这个。哎哎哎哎，皇上，既然你想看枪，无论是小林子的哪杆枪我都给您看的。你这个奴才。哎哎，给朕下去。看来皇上还是舍不得伤害小奴才的嘛。不要脸。要脸干什么呀？我这脸都是你给的。皇上，记住了，这枪啊永远不要对准自己人。若朕不要对着你呢？哎哎哎，皇上，这可不是开玩笑的。你以为朕真的会要了你这条命吗？所以说嘛，皇上怎么舍得杀奴才？毕竟这普天之下只有我知道这土火枪和弹药的做法，你这小妮子就算不念你我之间的私情，也会因为这件事而饶了我的小命。看来你不傻。来人。见过皇上。传朕旨意，大量购买硫磺、硝石和木炭，按小林子的配方制作火药，再命军机处制造土火枪。
是。皇上，这个土火枪啊，只是奴才随手造的，如果换成精铁铸成的话，威力会更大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做。明日朝会，我要让那些主和派闭嘴。皇上却为难而身，宫中出现一种武器，可破肩甲。男儿，看来等云裳怀上龙种，我便是当朝国公了。不过还是金国那边提的条件更加诱人啊。去告诉江南府，老夫想吃鱼了。怎么这么心不在焉？难道是在想云裳？皇上你怎么知道？亏得朕还差点信了你的花言巧语。果然男人都是一个狗样子。滚出去，今晚朕不想见到你。哎呀，皇上您误会了，我承认我确实有在想皇后，但是我发誓啊，我绝对没有在想昨天晚上和皇后发生的那些事儿，而且我还在想我帮皇上完成了蒙骗皇后的任务。皇后呢也相信了皇上的男儿身，那皇上是不是应该奖励一些什么东西啊？你又想要什么奖励啊？我的想法吧，其实皇上应该知道。狗奴才，你还真是色胆包天啊。剩下的你来帮我解吧。好嘞，奴才遵命。哎呀，没想到这小妮子这么能折腾，真是累死我了。有这样的大美人在侧，就算是累死的，这也值了。皇上，如今我军有火枪在手，金国城池弹指可破，这可是天佑我大周啊。感谢什么老天啊，你最应该感谢的是我。如此甚好，朕就给你三万兵马，命你30日内夺取金国19州，司马将军可有信心？三万兵马，那金国可是有百万之军。狗皇帝真黑啊，哪怕装备火枪，这等于叫人去送死啊。都说你司马青用兵如神，如今有火枪加持，还不能替朕排忧解难，朕要你这大将军何用？这哪怕想削司马青的兵权，也不用这么着急吧？到底是个小姑娘，有空教教她孙子兵法。皇上所言甚是啊，司马青，你身为大将军，为国胜仗，难道不应该吗？哟，这宰相大人不是主和派吗？居然帮皇帝说话。皇上，不好了！皇上，不好了，江南决堤了！什么？此话当真？什么？此话当真？这是刚刚800里加急送来的奏报，千真万确。若江南当真决堤，那此时绝不可掀起与金国的战事。这宰相大人所言甚是，江南决堤，百姓闹饥荒，便会有无数饥民流离失所。若是此时再与金国发动战争，那恐怕……算了，战事稍后再议。江南赈灾一事，你们可有什么办法？听户部尚书所说，今年天时不行，各地收成不好，粮仓匮缺严重，即便将救济粮尽收送往江南，怕也是无济于事啊。就真的没有什么其他办法了吗？我有办法。又是你这个小太监，此等国家大事哪轮得到你一个宦官开口？我倒觉得让他说说也无妨。哎，但是我这个方法嘛，只能告诉皇上一个人。好好好，从即日起命林萧为一品钦差大臣，赐尚方宝剑，
前往江南赈灾。凌霄，朕要微服私访，跟你一起去。李大人，哎，事情你都办妥了吧？赵大人放心，刘家那边已经叮嘱过了，让他们消停几天。哼，林公公大老远过来，苦头嘛肯定是要吃的，但是也别太过分了。宰相大人的意思是得讲究分寸。好，钦差大人到。户部侍郎赵伦拜见林公公。灵州城县令李好拜见林公公。林公子，快装回来了，过来呀。我来了。来呀，林公子。俏皮啊，看我怎么收拾你们啊。这儿呢，林公子。哎，抓到你了。哎，我。走，赶紧走。走走走。哎，皇上。狗奴才，朕本以为你是当朝的一股清流，没想到你跟那帮狗官一样，不务正业，贪图享乐。皇上冤枉啊，我做这些都是为了赈灾一事，绝无私心。狗奴才，你当朕傻吗？哎，皇上你想想看，今天江南水灾，民不聊生，现在有钱的商户啊，花钱他都要收紧啊，现在能来这个青楼消费的人必定有鬼。皇上，您不是一直都想知道那个赈灾款和赈灾粮都去哪儿了吗？是不是马上就有答案了？拿出来，和老子抢女人，告诉你，在灵州就没有敢和我刘浩抢东西的人。刘浩真是越发嚣张了，他敢这样还不是仗着他爹刘显？如今江南水灾，刘显不仅垄断了整个灵州城的粮，还串通了朝中大官，偷偷把赈灾的粮食也给私吞了。皇上您看，这不就送上门来了吗？打死你，让你知道灵州谁说了算。哎呦我操！你别过来，我可是刘家大少刘浩，敢得罪我，我爹让你死无全尸。别过来，别过来。刘浩是吧？死无全尸是吧？谁敢动我儿，上我儿，我让你们全家陪葬。上我儿，我让你们全家陪葬。哎呦，我儿，你怎么被伤成这样啊？父亲，替我报仇。来人，把这对主仆给我抓了，关进我家地牢，我要让他们知道什么叫生不如死。哪个不要命的敢打扰老子快活？李师傅，快杀了他们，为我儿子报仇。宗师级的高手李天霸，是他练球斩猛虎，赤手双拳夺嫡系的李天霸。他不是天机营的人吗？怎么给刘府做事儿？李天霸，你身为军机营的人，拿着朝廷的俸禄，怎敢冒充他人的参军？小子，我犯不着跟你解释，此人不需要知道的太多，受死吧！小大壮，今天你的命是老子的了。李天霸，你区区六品先锋官还敢动我，你找死啊！你睁大你的狗眼看看，这是什么钦差令。哎，你是钦差大人。
各位父老乡亲，今天我出现在这里就为了三件事。第一，就是公平。第二，还是公平。第三，还他妈是公平。大人，钦差大人，您要给我们做主啊。刘显父子私吞朝廷赈灾粮，导致我们灵州的百姓民不聊生啊，求您明察。求您明察。钦差个屁。李师傅，您可别被这个小杂毛给骗了。朝廷派来灵州赈灾的钦差大人是皇上身边的林公公，而你喉结明显，声音粗壮，明显是个男人。小杂种，你竟敢盗用钦差大人的名号，你敢不敢脱下裤子验明正身啊？谁怕谁啊，不就是脱个裤子吗？刘老爷，你可要想清楚，当众欺辱朝廷命官，那可是要诛九族的。验他，父亲，验他，验他。刘老爷，请吧。刘老爷，请吧。草民刘显叩见钦差大人。李师傅，我们走。走？刘大人，你可走不了了。灵州百姓告你克扣赈灾之粮，本钦差现在要审判你。大人要审判我？啊，对。没问题，就看大人有没有这个本事了。你不是叮嘱过刘家了吗？怎么还被林公公盯上了？赵大人，我也没想到林公公去青楼了呀。两位大人，咱们都是同朝为官，都是给皇帝那小子打工的是吧？相互为难不太好。对对对，哎哎，对对对，您说的你说对对。你们给我透个底，刘显的事儿跟你们有没有关系啊？一会儿我审出来之后，太好看。哦，没有没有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大胆刘显上了县衙，见了本官为何不跪啊？我乃县试秀才，按照当朝律法，无罪可不跪。你倒卖赈灾粮，中饱私囊，大发国难财，你说你无罪？我刘家拿的是朝廷颁发的经营证，卖的是正规渠道收购的农民粮，大人为何重伤于我？莫非是我刘家挡了大人的财路？大人，我赶尽杀绝。哎呀呀呀，还恶人先告状是吧？来人，给我打二十大板。大人，我可是县试秀才，你打不了我。你少拿秀才来压我。给我打。林公公，打不得打不得，从政律法可是要丢脑袋的呀。我堂堂一品钦差打不了他了。是哪个王八蛋拼的？大人，还是回去学学律法再来审我吧。小人告辞。不让你走了吗？大人，您还有何事？你该不会以为我真没查过你吧？来人，把刘家账簿给我搬上来。账簿已经请了上百个账房先生来做手脚，就算他想查也查不出来。大人，莫非要当场查验我刘家账簿？有问题吗？你还是好好找个郎中看看脑子吧。这里有上千账簿，就算您要查，没有一年半载您也查不完啊。来人，去找十个查账先生过来。大人，这什么这？整个灵州城的账房先生都是我刘府的人。大人，您打算让他们请谁呀？大人，您还查吗？要是不查的话，那我可就要走了。林子，说话呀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性相近。犯法了。既然没有查账先生，那就请几个读过书的孩童过来吧。让孩童来查账？哈哈哈哈哈！笑话，天大的笑话！林公公，您贵为钦差，代表的可是皇家的颜面，实在不行，
咱就先放刘显回去，咱们再从长计议。老爷，查账并非儿戏。相信衙役，还不快去。好啊，既然大人非要用孩童来查账，我刘显就奉陪到底。既然刘大人这么客气，那我也客气客气吧。来人，给刘大人赐座。大人，这是何物？这是九九惩罚表。九九惩罚表是何物？来，我来问你，九加九再加九等于多少？二十七。你都没用算盘，是怎么算出来的？这就是九九惩罚表啊。小朋友们，给你们半炷香的时间，谁要是把纸上的东西都背下来了，这个黄金啊就归你们了。痴人说梦。小朋友们都背好了吗？背下来了。那好，我来问你们，五乘以九等于多少？四十五。八乘以八呢？六十四。那九乘以九呢？八十一。什么？没有算盘，他们是怎么算出来的？好戏才刚开始，小朋友们，就用你们刚才背的口诀，把这个账户啊都给我重新算一遍，这些都归你们了。回钦差大臣，刘家账簿全部核查完毕，刘家粮仓倒卖赈灾粮1232吨，非法盈利1682万两，请大人明察。胡说，你们这是栽赃陷害。刘氏父子坑害百姓，欺君罔上，先打50大板，关入大牢，再送刑部。赵大人，李大人，开门救我。赵大人呐、啊、赵大人，我为宰相大人干事这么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啊，赵大人。宰相大人有意思，谁都保不了你。刘老爷，宰相大人不需要废旗。你明明知道赵伦和李好他们有问题，为什么不查他们？朝廷每年拨款数万，他们只是小虾米，真正的钱不是进了他们的口袋。治病不能治标不治本。就你会说，要不你来做皇帝吧？我才不做皇帝呢，多辛苦啊，每天都早朝，多累啊。但是什么？我可以做皇帝的男人。我可以做皇帝的男人。皇宫里没有男人，只有公公。你要是想一直陪在朕身边，要不让你做真公公。李公公，钦差大人，你可知罪？我不知罪，你告诉我犯什么了？你杀百姓还不够吗？李大人，这图不仅不是我下的，并且我知道真凶是谁。公堂之上讲究证据的。要证据什么？来人，拿根银针过来。既然是中毒，那么银针碰见尸体之后就会黑化，比如就像这样。如果银针没有遇见毒的话，就不会有任何变化。二位大人，这就是证据。
这是何意啊？哼，蠢货！银针触碰尸体的嘴唇变黑，但刺进尸体的胃中却是毫无变化，这就证明了有毒的不是粥，有毒的是盛粥的碗。你一个小丫鬟，是个责骂不困。李大人，据我所知，这些湿粥的碗筷都是你提供的吧？肯定是误会。误会。大胆离行，蓄意伤害朝廷命官，你可知罪？饶命啊！是。杀人了！杀人了！这个刀制造极为精良，绝非是民间工坊手艺。赵大人，你可知李大人背后人是谁？林耿耿，我可是忠心耿耿，只为皇上啊！行了，如今出了命案，此地也不安全，给我备车，我要回宫。好。宰相大人，此人诡计多端，留不得呀。那你觉得老夫该怎么办？杀了他！杀个屁！你个废物东西，给我滚！告诉江南府，这灾不用再救了。是。这金国又向前20里，大将军，你有何对策？皇上，要我说，说战便战，莫要长了他人威风，灭了自己的志气。这个司马钦倒是忠心的，朕不该对他太起疑心。宰相，你说说。皇上，今人该死，老臣也同意开战。云师傅这个老狗怎么突然宠幸，竟然也变得和司马钦一样想要打仗了？不对，他是想借着打仗名义阻止皇上赈灾，内忧外患，好让国家陷入内耗。皇上，江南水灾刚有起色，百姓对未来的生活刚有憧憬，现在要开战的话，怨声一片呐。林公公此言差矣，这自古以来，有国才有家，不能让金人逼近我天朝的边界。皇上，开战吧！皇上，不能战，我有一计，可不战便退金人百万雄师。林公公说可不战便能退金国的百万精锐，哈哈，就算当街的圣人恐怕他也不敢说出这话吧。林公公，您这玩笑确实过了，国运之事非同儿戏，我劝您收回刚才那句话，否则被人告个欺君之罪。欺君之罪？我欺谁了？我这确实有一计啊。小林子，朕也有些好奇，你快和大伙说说吧，到底有什么良计？皇上，大国开战拼的就是后勤，谁的水没了，谁的粮没了，谁就输了。我的意思是说呢，就去烧掉他们的粮仓。林公公啊，你知道金国的粮仓在哪儿吗？那是在军营的大后方，想烧他们的粮仓得过20道防线，恐怕是没看到粮仓的样子，你的脑袋已经掉到地上喽。哎呦呦，我好怕哟。你哪个耳朵听见，我要走着去烧了。皇上，我呢不仅不费一兵一卒，我们还不需要出城门。此话当真？若有半句假话，甘愿受罚。林公公竟然这么自信，那就让我们开开眼吧。那就试试呗。来人，去吧。皇上，臣已经安排好了，咱们就去御花园瞧瞧吧。那钟爱卿一起吧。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将超乎你们的认知，超出你们的想象，但不必惊慌，这不是妖术，也不是仙法，它是科学。
小林子，你这是怎么做到的？回皇上，这是凸面镜的原理，它可以将空气中的光线聚集在一起，形成一个炽热的点。您就按照臣给你的办法去造一块更大的水晶，立于城墙之上，对准它惊人的粮仓，必将付之一炬。大将军司马听令，立刻打造巨型水晶，三日内我要烧尽惊人的粮仓。宰相大人，林霄这小子诡计多端，必须要除啊。臣倒是想到了一个好办法。你说说看。过两天便是老太后七十大寿，老太后的脾气你是知道的，喜怒无常。如果让林霄那小子操办老太后的寿宴，而寿宴上又丢了老太后的面子，林霄那小子就必死无疑。好，是个好主意，有功，赏你了。宰相大人，我以后就是您的一条狗。行了，下去吧。要不趁他睡着。进来吧。李公公，你什么事儿啊？皇上，林州城又出事儿了。让我进去，让我们进去。各位父老乡亲，虽然我们几个姐妹出身贫贱，但也都是守法的良民。我们姐妹在这里围住县衙这么多日，不是为了别的，就是为了问钦差大人一句话：我们妓女的命到底是不是命？今日钦差大人要是不给我个回答，我玉竹便自尽在此。专下留人。哎，干嘛呢干嘛呢，这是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动不动就寻死，笑话吗你们？大人不要责备他们。是燕如姑娘，醉花楼的顶级花魁。我们也是没有办法了。大人为了赈灾，大闹醉花楼，斩了刘显父子，这本是一件好事。可如今坊间都传，谁敢来我醉花楼消遣，便是下一个刘家父子。如今这灵州子弟纷纷闭门不出，或离开灵州去往他处寻乐，难不成我醉花楼的女子就得饿死吗？解放妓女，让妓女再就业，这故事怎么在历史书学过呢？请大人，大人为我们做主。哎，美女们，姐妹们，快快请起，这事儿我一定会替你们做主的。你出钱，然后让你去包养那些醉花楼里的妓女？皇上，您误会了，我真的没有包养的意思，我整天招呼皇后我都忙不过来，我还有什么心思去管这些女的呢？看来你很享受和皇后做那种事情喽。不是，哎呀，我说你们这些女的烦不烦啊？烦？好啊，你现在就给我说出个所以然来，不然我现在就阉了你。通过培训妓女，一，为了咱们的士兵，二，为了基层的劳工们，为了给他们鼓舞打气，不仅体现了皇恩浩荡，还大大增加了他们的工作积极性，一箭三雕啊。你早这么说不就完了吗？难道朕是那种不讲理的人吗？自己什么德行还我说。好，那就许你经营一个月，如果达不到你说的那种效果，他们的薪酬就从你的俸禄里扣。我操，你个黑心资本家啊。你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。不知那柳如烟长什么模样，难道比朕还好看？
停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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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人，怎么了？是我们跳的不好吗？你们跳的不够辣。辣！哎，后厨，给林大人拿点辣椒来。哎呀呀！御厨，别捣乱了。大人说的辣，应该不是辣椒，是一种感觉。对，一种感觉，是一种享受，是一种视觉冲击。你们跳的很棒，很好，但是太过于优雅。对一些公子哥们来说完全没问题，但是我们要面对的是刚从前线厮杀回来的军人们，他们享受不了。敢问大人，我们跳什么舞最合适呢？黑桃 A。 没听过。没听过。大摆锤。不会。开火车。不知道呀。大灰鸡。那看来啊，我得亲自上阵了。宝子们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干杯！宝贝儿们好极了呀！大人，我们这个舞蹈的律动似乎并不适合我们现在的曲子。曲子的事情包在我身上了。姐姐，刚才跳舞的时候，林大人的眼睛就没有从姐姐身上离开过呢。你说林大人会不会对你有意思啊？你快别胡说了，而且林公公怎么会对我有意思呢？公公，不会吧，刚才林大人盯着姐姐的时候，我分明看到林大人的那里。你怎么可以盯着林大人那里看呢？姐姐冤枉啊，不是玉珠要看的，是林大人实在太……你快别说了。姐姐要是不信，晚上约出来一试便知了。林大人，这就是你找的乐器师傅？宝贝儿们，你们可别小瞧他们了，这可是我精挑细选出来的天才。兄弟们，打起精神吧，展示展示给姑娘们瞧瞧。三二一，整起！姑娘们，咱也别愣着了，操练起来。好，走。你是我的宝贝，想你的滋味隐隐作祟。宝贝宝贝，我们干一杯，这是你最爱的黑桃 A。 干杯。你不知道我是谁吗？大锤一柄青山凌霄，你不敢动我找死呢，再过来我喊了。殿下，是老奴。好你个老头，谁出的馊主意？你们说话就说话，你们装什么绑架啊？最近朝廷狗官抓得很严，我们好多弟兄都被抓走了，不得已才出如此下策。行，起来吧起来吧，我知道你们也不容易。谢殿下。找什么事儿？这是弟兄冒着生命危险从波斯军营偷出来的，你只要把他偷偷地送到那狗皇帝的茶水里，一瞬间他就会命丧黄泉。这不太好吧？殿下，难道你忘记先皇是怎么死的了吗？还是被那个狗朝廷给策反了？哎，行了，你要不愿意，来，把他还给我，老奴亲自前进皇宫替先皇报仇。阿玄，可是我还没过门的老婆，他可不能死，要不我先应付下来。行了，
这个仇我肯定会报的，这个毒呢我也会下，但是现在不是时候，我得等到赈灾之后再下。殿下，您这是何意啊？来，我问你，什么才是立国之本？你呀、啊、我是人，百姓才是立国之本。现在江南出了粮灾，我如果谋兵起反的话，伤害的还是百姓吗？不是，就算复国成功又能如何呢？我最后还是被扣下四个字草菅人命的。殿下，殿下一心为民，真是千古明君，老奴刚才错怪了殿下，还请殿下责罚。哎呦，这老头还真好骗。行了，起来吧。谢殿下。对了，没有事的话别来找我。好的殿下，那老奴等待您的好消息。林大人，您这是去哪儿了？演出都结束了您才回来。这小妮子还关起我来了。怎么样啊演出？有我们几个姐妹在，能出什么岔子？军营的领队说了，士兵们对我们的演出特别满意，还专门邀请我们去前线的军营里再演一次呢。那你们这铁饭碗算是保住了啊。对了，去集市上买些布料和胭脂水粉犒劳犒劳大家。这么多都给我们？哎呀，小意思，我林霄啊可不是言而无信的人。对了，烟雨姐姐好像有急事找你。找我？颜如姑娘，你找我啊？林大人，你醒了？对不起，都怪玉竹那个丫头。没关系，只要你没事就好。大人，其实……颜如，你要有事就直接告诉我，我要能办到的我绝不推辞。哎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虽然林大人已非完人，但宫中并没有禁止太监对食的律令。颜如恳请林大人娶颜如为妻，颜如愿一辈子服侍大人。等一下，这信息量又忒大了，阿玄知道非啃死我。大人莫不是看不上颜如？哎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既然如此，颜如也没什么好说的了。颜如从业十年以来，只卖艺不卖身。林大人既然不愿意娶颜如为妻，那我也不会强求，但恳请大人收下颜如这份礼物。什么礼物？颜如的清白之身。哎呀，你傻不傻呀？我啥时候说过不要你的？哎呦，行行，好了，不哭了啊。颜如，你是真的想跟我吗？嗯。颜如认为林大人为人心地善良，很有才华，是个值得托付终身的男人。颜如愿意一辈子跟随大人。哎呀，不管了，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南宫玄要杀我就杀吧。好，以后你就是我林霄的女人了。真的？当然，我林霄什么时候骗过人？林大人，你其实我是个假太监，你要是说出去的话，我就会被关入大牢，明入五十问斩。相公，燕如是不会说出去的，我还想给你生个孩子呢。一个孩子？嗯。那也不够啊，我要一百个。讨厌。相公，我们上床休息去吧。好呀。你还知道回来啊？哎呀，阿玄，呸，皇上，我这不是去忙江南的，去忙江南的事儿了吗？你也知道，江南乃是鱼米之乡，那可是我大周王朝的命脉所在啊！
我在那边待一些时日，完全是为了处理公事。我怎么没听说过处理公事要去青楼的？误会，这可是天大的误会啊，皇上。你也知道，青楼乃是消息灵通之地，我在那边完全是为了处理正事。我看你呀、啊，都处理到那个花魁身上了。皇上，你是不是整天以为我不务正业，无所事事？反正你早就把我抛到脑后了。哪有啊，现在最大的事情不是要办理太后的寿宴吗？你要是觉得我没有把心思都花在你身上的话，那也可以，你叫我一声老公，我以后保证都围着你转。狗奴才，你别胡思乱想，我只许你叫我阿玄。阿玄，哎呀，你身上好香啊。阿玄这个名字太难听了，有点像丫鬟的名字，你还是叫我南宫大小姐。卧槽，这皇帝有天赋啊，还懂角色扮演。那南宫大小姐我们就请吧。慢着。又怎么了呀大小姐？咱们俩那些称呼只许私下叫。那当然啊，在王公大臣面前我也不敢叫啊，那可是要杀头的。小林子，我问你，你跟我在一块儿是不是不自在啊？不像在宫外的生活自由精彩。干嘛突然说这些啊？你该不会是在向我表白？你就回答我吗？哎，虽然你总是踹我打我，脾气又不好，整天摆着个脸，还总是但是你是个好皇帝啊，成天忧国忧民，脾气好才怪呢，还得假扮男装，在这个勾心斗角的后宫和朝堂都得平衡各方，每天都过得很辛苦的。我知道你不容易，身夫君的我呀大度能理解。夫君，我敢叫，你敢应吗？算了算了，皇上，皇上，咱们快休息吧。你今晚去书房坐着睡。不要啊，皇上。那你还不赶快给朕更衣？醒了，御书房有吃的，饿了自己去拿。这话说的搞得我们跟老夫老妻似的，其实啊连热恋期都没有过。你还有心思在那开玩笑呢？云相和百官联名上书指定你给太后策划寿辰，这事儿要是办不成的话可是要脱层皮的。哎呀，你就不能推掉啊，你是皇帝啊还是他云师府是皇帝啊？当然我是皇帝了，不过你这奴才鬼点子最多，朕还想看看你还能弄出什么新花样。你这不是坑爹吗？坑爹？你这狗奴才要是没张嘴该多好。皇上，奴才要是没张嘴的话你心哪？你想朕亲你吗？在醉仙楼的时候怎么没见你爽？哎呀，你就能不能不提这个茬了吗？我在醉仙楼的时候真的什么都没做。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完了，这小醋坛子打翻了是哄不好了，得想个办法。好了，奴才就先告辞了，我还要去给太后准备寿宴呢，不在这跟您这闲散皇帝扯皮了。哎，哼，哎，这给皇上和太后准备什么礼物呢？哎呦呦呦呦呦！林公公，哎呀呀呀呀！来来来，奴婢秋水拜见林公公。哎呀，秋水啊，怎么了这是？挨骂了？哎，连最基本的蛋糕都做不好，耽误了太后的寿宴，你时刻脑袋都保不住。李公公，我只是不小心把蛋清打进了面粉里，我马上重新做，求您别再责罚奴婢了。林公公，你也在？我正在教训下属，这个奴婢不长记性，我得重罚。哎哎，李公公，这蛋清打进面粉里有什么问题吗？林公公有所不知啊，这个桂花糕不用蛋清，这个奴婢不听话，老是忘，我这就罚他。慢着慢着，李公公啊，要我说啊，秋水这姑娘是个天才。林公公，你这是何意呀？这个蛋清打在面粉里，那不就成了鸡蛋饼了？哎呀，非也非也，李公公，
您就看好了，我这就叫这宫女做一道美食。林公公，你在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李公公，你可要看好了，我要加速了。林公公，你这手速也太快了吧。单身20年的手速能不快吗？练的呀。我告诉你们，这皇宫里面我肯定是手速最快的那个人。林公公，您可不是男人了，但是您的手速这么快，奴婢喜欢。像什么呢？我就是打个鸡蛋而已啊，难道宫里的女人都这么饥渴？哎，有商机。林公公，您这真是绝活，怪不得你能做皇上的贴身太监呢。皇上也不需要这个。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你的厨艺和你的才艺。哎呀，行。秋水啊，你看咱们这御膳房还有没有什么那个绵白糖跟黄油之类的啊？糖块是有的，油的话只有猪油，可以吗？哎呀，凑合吧。林公公，这些东西可都是稀罕物，可贵着呢。公公要这些做什么？做奶油。奶油是涂在那里的油吗？当然不是，是那种白白的软软的。白白软软。林公公你快别说了，奴婢都快不行了。我说你这脑袋瓜子一天想什么呢？怪不得李公公骂你呢。林公公别骂了，奴婢知错了。那你就跟着好好学吧。林公公，你这忙活半天也不见你做出什么东西来啊。哎，你急什么？你占用这么多时间，耗费这么多珍贵的食材，要是做不出东西来，就算你是皇上身边的红人，也免不了一通责罚。李公公啊，我一会儿做出来的东西如果不好吃的话你随便发，我一会儿做出来的东西如果好吃的话，你就把你李公公总管之位交给我，如何？这可是你说的。我说的。我就用宫里的规矩来罚你。哼，我不可能会输的。林公公，我生平第一次见这么美观的食物，这叫什么呀？此物乃叫蛋糕。林公公，你这蛋糕看起来就不行，除了长得好看，这做法嘛，也就是鸡蛋、面粉，加上点糖，我看这味道也好不到哪儿去。几日后便是太后寿宴，要是让太后不高兴，那可是要杀头的。本来呢，还想让你尝尝，但是现在看来没这个必要了，只能留给太后享用了。林公公，你这不是耍赖吗？你不让我试吃，怎么能分出输赢？留到太后寿宴之后也不迟啊。再说了，太后如果想杀我头的话，也不劳你李公公责罚了，不是？林公公，那就祝你好运了。原本这李公公对我态度不差，看来是近日和皇上走得近，遭他记恨，防人之心不可无，得提防着点了。哎，你这馋猫，怎么样，好吃吗？这也太好吃了吧，林公公，您是不是神仙啊？只有神仙才能做出这么美味的食物。我可不是什么神仙，并且啊，这制作起来也不难，你要想学的话呢，包教包会。嗯，林公公你真厉害，在这宫里我最崇拜的人就是你了。哎呀，还是你这个宫女会说话，不像阿玄他们总是冷冰冰摆着一张臭脸。阿玄，林公公说的是……没事，就当什么都没听见。那林公公你可以做我的对食吗？对食？对啊，这宫里没有男人，我们这些做宫女的只能跟太监们作伴，虽然不能做那种事，但是每日在一块吃饭也算体会下做夫妻的滋味了。所以说你刚才是在向我表白？那看来林公公是瞧不上奴婢。哎，没有。也是，你是皇上身边的红人，而我只是御膳房的一个小丫头，林公公是奴婢冒犯。我没有那个意思啊。那你是答应了，只是不能做那种事情。也不是不可以啊。林公公，难道你是？给你看个
大宝贝。哎，今儿个老百姓呀，真高兴。嘿嘿，这皇宫的妞啊，可比外边滋润多了。凌霄，哎呀，皇上，我刚给太后准备完寿宴，我一点都没怠慢啊。跟我走一趟。什么情况？难道我前朝太子的身份暴露？不应该啊！哎呀，没工夫跟你解释这么多。云裳皇后假借太后之名要见朕，你快点。换上这身龙袍帮朕应付。不是，我说你这南宫大小姐怎么这么懒啊？你见你的女人怎么样我代劳的？朕对女人过敏，再说了，上次是你见的云裳，朕怕露馅。等，就在这儿不太合适吧？你就不怕被我看光吗？你倒是害羞上了。哼，反正我不管。你说你啊，不是让我帮你操办寿辰，就是让我做替身帮你应付女人，你就给我一丁点的俸禄，我不干。让你见云裳你还不乐意了啊？我看你之前还挺乐在其中呢。反正我不管，不干。站住，得寸进尺的奴才，说吧，想要什么奖赏？哎，那你把之前的老公先叫上两声。老公是什么意思啊？老公公的意思？这么难听的名字真不知道你怎么这么执着。就是相公的意思。赶紧的，温柔点。老公，哎呀，值了呀！老公，哎呀，值了呀！来一口的没白来。说什么呢？啊，没事没事，脱吧。怎么有种皇位拱手相让？哎，切，破皇位，给我还不先当呢，累得要死。别废话了。你这身上怎么都是脂粉气啊？还不是你昨晚抱着我啃。我没有，你别瞎说。哎呦，小安璇，害羞了。皇上，您可是来迟了。皇后，哎呀，这么客气干什么？都老夫老妻的了，走进去说。色批，哪天找机会真咽了这顺口。那边那个太监，来给朕揉揉肩。是。皇后啊，太后这次寿辰送给她什么东西啊？太后寿辰，臣妾自是不敢怠慢的。命人特意准备了东海千年明珠、昆仑寒冰白玉、北宿昭训玛瑙，定能讨得太后欢心。定能讨得太后欢心。铺张浪费。皇后啊，你的孝心呢朕是知道的，但是现如今江南洪水还没有完全解决，黎民百姓流离失所，咱们在皇宫之内铺张浪费，这心难安呢。皇上，臣妾只是……朕没有要怪你的意思，朕就是觉得吧，你要是想孝敬他老人家，完全可以用别的方式。臣妾愚钝，请皇上指教。朕问你，你觉得她一个全国最富裕的老太太缺这些东西吗？人到了太后这个年纪都想要什么东西呢？安康顺遂，福寿绵延。非也非也，太后最需要的是我们这些做儿女的陪伴。你想想看，她一个人常年住在慈宁宫里，往日里也没有人常去看她，到了生辰送的都是一些贵重物品，多虚伪啊。皇上教训的是，臣妾受教了。你去书房把我的宝贝拿过来。去书房把朕的宝贝拿过来。什么宝贝啊？一个小木块，就放在桌子上的盒子里。皇上伤啊，上次一别已有数月，有没有想我？皇上，您只知道太后估计需要陪伴，怎么就忘了臣妾也需要您的陪伴呢？还不是南宫玄那个小妮子占有欲太强，
明明混进了后宫，每晚却都睡在养心殿。云裳啊，这的确是朕的不好，但是你也知道，朕整日操劳国家大事，倒是将你忘在了一边。不过你放心，等太后的寿宴一过，我立马过来找你。那皇上这一次可不要失败了。你放心，我很大。讨厌，特意把我支开，一定是想干什么坏事儿。我得赶紧找到那个东西，抓他个现行。这个不会就是他说的宝贝吧？这个就是我送给太后的礼物，看上去好像是孩童玩具。这可不是一般的玩具，此物叫做魔方，乃是益智娱乐、排忧解闷的必备良品。果然有趣，如此一来，太后在慈宁宫便不会觉得闷了。这魔方呢，只是一个工具，朕还需要你代替朕，多多的陪陪他老人家。这云裳毕竟是云师府的女儿，把她差遣去陪太后，少了打听阿玄的事情为妙。请皇上放心，臣妾定会为皇上分忧。可真是相敬如宾、举案齐眉的夫妻典范，看今天晚上老娘怎么收拾你！你这个小太监，正和皇后在讲话，什么眼神啊？没有。那还不快退下！我和皇后在说悄悄话，你也要偷听是吧？是。公子，如今江南正遭受水灾，哀家这寿宴呢，一切从简。行了，都别拘着了，开始吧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皇上、太监他们小丽，你已经知道了我的身份，你若不想被人知道你与我私通的话，就乖乖的闭嘴。你威胁我？皇后，我孤家寡人，而你不一样，你背后是云氏家族，我想你也不想成为家族的笑柄，甚至害得家族因此而被株连九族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何如此对我？一日夫妻百日恩，我当然是你的夫君啊，你不会狠心到想与夫君同归于尽吧？记住你与我的约定，今晚结束之后我便去寻你。我等你。都准备好了吗？请子行大人放心，一切都安排好了，今晚凌霄必死。好，等事成之后，我想办法让户部尚书再给你拨赈贷款10万。至于你能吃到多少，就看你自己了。多谢宰相大人。小小的太监，敢和我作对？小林子，这寿宴办得毫无新意，是没用心呢，还是江郎才尽呢？这不是考虑到江南有灾情吗？所以减少了宫里的开支，至于新颖的东西嘛，好戏还在后头呢，别着急啊，皇上。皇上，皇上，饶命！怎么搞的？太后寿宴竟如此失态，该当何罪？太后、皇上，这群没用的戏子应该拉下去砍了。拖下去。且慢。小太监，你有话要说，
我记得没错的话，这次寿宴是交由你经办，发生这样的事，你又该如何处置？太后有所不知，这都是表演的一部分。你说这些失误都是故意而为？没错，奴才故意安排的，因为想营造出一种惊险氛围，因为奴才接下来的表演一定会让您大开眼界。太后，不要听此人胡言乱语，这个阉人是在为自己的失误推脱而已。赵大人，你一个户部侍郎为何对这宴会之事如此关心？掌管礼仪的礼部都还没说话呢，你凭什么呢？皇后，这小林子平日里鬼点子最多了，朕也屡屡被他的奇思妙想所折服。既然如此，有何节目？小林子，演来便是。太后，接下来要演的节目名叫《魔术》。大家请看，这是不是三个普普通通的碗？你这葫芦里到底卖的是什么药啊？来，凑近些，看好了，我将三个球放入不同的碗内。哎，球呢？怎么没了？你这些球都去哪儿了？皇上别急嘛，好戏还在后头。大家猜一下，这第一个球在哪儿？猜不到。哎，大家再猜一下，第二个球会在哪儿？好厉害！那么第三个球，哇，不可能！厉害，这球难道会飞不成？这是何等奇术，当真让哀家惊讶。你到底还有多少惊喜是朕不知道的？这好戏啊，还在后头呢，皇上。皇上，你猜一下碗里现在是什么？太后，打开看一下吧。小莲子祝太后福寿安康，寿与天齐。精彩，这魔术呀太精彩了，哀家太满意了。小林子这魔术啊，哀家喜欢，赏黄金万两。奴才谢过太后赏赐，不过奴才有个不情之请。小林子，你就直说吧，哀家什么都答应你。奴才恳请太后，这万两黄金呢，一半捐给江南受灾的民众，一半捐给前线与金国作战的战士。难得你一个太监有如此觉悟，哀家答应你，并且从哀家的私账上再追加一万两。奴才替百姓和将士们谢过太后隆恩呢。小林子也算开了个好头，不愧是朕的贴身太监，文武百官都应当向他学习，共振我大周国祚。那么宰相大人，太后都捐了两万两啊，您身为当朝国丈，是不是也应该表示表示啊？为军民筹款，在下自当是义不容辞，相府也拿出一万两黄金。丞相高义啊。皇上谬赞了，都是为了国家。太后，接下来呢还有一个惊喜等着您。小林子，接下来还有什么惊喜啊？太后您瞧好吧。姑娘们，操练起来吧！哎哎哎，你是我的宝贝，想你的滋味，隐隐作祟。宝贝宝贝，我们干一杯。这是什么舞啊？真好看，以前竟从未见过。你跟了我，以后会让你见识更多以前没见过的东西。像你的滋味隐隐作祟，宝贝宝贝，我们干一杯，这是你最爱的黑桃 A。 干杯。这舞蹈
真是好看。太后，还不止这些呢。皇上可还满意？他就是你从江南带回的花魁。你是吃醋了？看在你这么卖力讨好太后的份上，今夜朕就赏你过来同床伺候。不行，为了安抚云裳，我已经答应今天晚上去他寝宫了。林霄，哦，启禀太后，皇上玉玺失窃了。何人敢趁哀家寿宴之际盗窃传国玉玺？王统领，宫中守备森严，玉玺怎会失窃？莫非是你们禁卫军玩忽职守？还请皇上明察，今日乃太后寿宴，宫中守备力量空前增强，何况微臣亲自守在养心殿。那玉玺怎么还会失窃？莫非偷玉玺之人会飞不成？皇上，玉玺既然在养心殿失窃，恐怕只有怀疑平日出入养心殿的人吧。除了皇上以外，每日出入养心殿最多的就是我的好皇后。我这个时候你都想起我了，你个蠢女人。这林公公是皇上身边的亲信，他怎么可能会盗窃玉玺？更何况他只是个公公，拿了玉玺又能怎么样呢？对对对，我相信林公公，他可以排除嫌疑。不可，皇上，玉玺失窃事关重大，一定要排除所有可疑之人。王统领说的没错，身正不怕影子斜，你们彻查便是。封锁皇宫，速速查清。是。我觉得他们说的不无道理，能接触玉玺之人除了朕便是你。皇上，你怀疑我？启禀太后，皇上，玉玺找到了。太好了，天佑我大周。王统领，这玉玺从哪里找到的？回禀皇上，玉玺是在林公公的卧房找到的。好啊，林公公，这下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小林子，这件事你必须给哀家一个解释，否则即刻推出午门问斩。王统领，你栽赃陷害的本事也太过于低级了吧，我的住处恐怕你都不知道吧。宫里虽然给我分配了太监房，但是我身为皇上的贴身太监，日夜都守在皇上身边，太监房我根本就没去过。林公公，你说我栽赃陷害，我说你血口喷人。这玉玺的确是从你住处寻到的，八千禁军将士皆能为我作证。请皇上太后下旨，将这贼人抓起来严加审问。王统领，你应该是搞错了。小林子入宫以来一直与朕同吃同住，今夜更是为了筹备太后寿宴事宜，毫无作案时间。皇上，方才你也看到了，他会这种魔术的邪术，或许就是用了此法逃避了您的法眼。小林子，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必须给我一个解释。太后息怒，这玉玺是谁偷的很好分辨，我当场就能验证。你莫非又有什么鬼点子？哀家可警告你，事关传国玉玺，可别想耍什么小聪明，也别指望哀家会对你网开一面。请太后放心，奴才一定揪出栽赃的真凶。小林子，你要这面粉和毛刷做什么？难不成你能通过这两样东西找出偷玉玺的贼人？没错，你这是故弄玄虚罢了。死到临头了还在这妖言惑众，我看你待会儿如何狡辩。赃俱获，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林公公还是认罪吧。王统领啊，我也劝你啊赶紧承认吧，否则一会儿啊就不是偷玉玺那么简单了。你欺骗君上，栽赃陷害，数罪并罚，这可是诛九族的呀。李霄，血口喷人，今夜不是你死就是我亡。行行行行行，来，大家上前来看一下。大胆阴人，你这是大不敬，竟敢用面粉亵渎全国玉玺，把这个阴人给我拿下。
把这个阉人给我拿下！慢着，宰相大人，稍安勿躁吧。小林子，朕好像知道你要做什么了。小林子，这是何物啊？回禀太后，此乃指纹。我们每个人都有一个独一无二的指纹，你们可以伸出自己的拇指，对比一下自己身边的人，就知道我此言非虚。这貌似是朕的指纹。没错，当我们的手指触碰到物品，上面就会留下我们的指纹，特别是有汗的时候，就会让指纹格外的明显。那又如何？你还敢问？这一许之上，一个是皇上的指纹，另外一个恐怕就是你王统领的了吧。王统领，把手伸出来，朕要看看你的指纹是不是跟玉玺上的一模一样。小林子，你也伸出手来。看皇上这神色，林霄，你死定了。王统领，你该当何罪？王统领，你该当何罪啊？皇上，微臣冤枉啊！这玉玺上的指纹跟你的指纹一模一样，朕看得清清楚楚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这玉玺之上根本没有小林子的指纹，栽赃陷害的罪名也坐实了。皇上，我臣饶命了。皇上说，你做这些有何用意？谁指着你干的？林霄，这次我认栽了，你也休想从我口中问出一个字。该死的，这疯子自杀了。此次事件极为恶劣，定要彻查。真是没想到啊，这王统领竟如此狼子野心。皇上，臣愿带头彻查文武百官。此事由小林子处理，赐尚方宝剑，带朕彻查此案。云相，你没有异议吧？皇上圣明。我有个提议，搜集全国百姓指纹，建立指纹库，建立对应的调查犯罪组织，此举将大大减少我大周国的犯罪率。好，此事就交由你和锦衣卫处理。锦衣卫？宰相大人，你有所不知吧，皇上已经答应要给我300人筹备一支配备精良杀伤力极强的锦衣卫大军。如今宰相大权独揽，连禁区的王统领也是他的人。阿全，你如果想摆脱他的控制，就必须得拥有一支属于自己的军队。你说的没错，这也是我的心病。可是用谁呢？司马青，我还是信不着他。那你就把这个事情交给我来办吧。我就喜欢你这副拽拽的样子，好像什么都在你的掌握中，一切胜券在握的样子。为了你，也为了我们的将来，我必须得成功。只有你掌握了朝堂，不再受人控制，你女儿身的事情才不会被人诟病。好，那我就给你300人，希望你不要让我失望了。放心，老公一定会给你打造一支配备精良杀伤力极强的军队，名字我都给你想好了，就叫锦衣卫。既然王统领已死，这皇宫禁卫一事也交由小林子暂时处理吧。是。皇上不可呀，护卫宫中大内一事何等重要，怎么可轻易交给一个阉人？前朝宦官乱政一事还历历在目，此人不可相信，否则会重蹈覆辙的。皇上，请皇上三思。好了，朕意已决，此事稍后再议。太后、皇后，此事事关宫中众人安危，还请二位劝劝皇上。宰相大人，本宫虽贵为皇后，可这宫中禁卫一事终究是朝堂大事，后宫女子不得干政，我不便插言。行啊，小林子，这么快就彻底拿下皇后的心了。云裳果然还是爱我的，竟然为了我不惜和他爹对着干。好样的，看来今晚还真得好好奖赏你一番。太后，那您哀家相信皇上的眼光，既然皇上相信小林子，那哀家也信他。
这事儿就这么定了。今日是哀家的寿宴，却折腾了这么一出，真是晦气。哎，来人来人，赶紧把这个乱臣贼子给我拖出去，别扫了太后的雅致。微臣即刻处理。来人，大爷是。还好我早就知道你们的计划，盯着这个将计就计的机会，否则还真的就被你们给害了。下官听闻大人府上公子喜得一子，特意前来恭贺。小小心意，不成敬意，还请大人笑纳。只不过是庶子庶孙罢了，赵大人能这般重视，也算你有心了。寿宴筹备一事，已经按计划被交给那姓林的小太子。到时候无论他弄得如何，都要想办法将玉器失窃一事栽赃到他的身上。大人放心，我已经与禁军王统交代过了，到那日找个人把姓林的弄死，那日后那个小皇帝事事都只能仰仗您了。公主姐姐，他们口中所说的林公公可是此事万不可声张。好，林公公对我们有再造之恩，我们绝不能让人陷害他。此事要想办法告诉林公公和燕如姐姐。我听闻坊间流传一种特别的舞曲，特意找武吉过日来给大人跳上一舞，帮您解解闷。好，让他们进来吧。小林子，你快和哀家说说这是何物。这好像是某种糕点。皇上英明啊，此物唤作蛋糕，是奴才家乡人每逢生日都必须吃的一道美食。小林子有心了，你这蛋糕要如何吃啊？哎呀，太后莫急，在吃蛋糕之前呢，你还得许个愿望呢。请您闭上双眼，双手合十，在心中许下您的愿望，再将这蜡烛吹灭。不愧是我的男人。好，哀家八十年来啊，第一次吃到这么好吃的美食。小林子，你太懂哀家的心思了。太后过奖了。公公如何？林公公，这赌局是我输了，往后我什么都听你的。行，以后锦衣卫啊，便有你一席之地。来来来，小林子，到哀家身边来。来，小林子，哀家就皇上一个儿子，他政务繁忙，不能时常陪哀家，你愿不愿意做哀家的干儿子？太后，我太愿意了。好，太后，这不合理智啊。此事哀家心意已决，就这么定了。从今日起，小林子就是哀家的干儿子。皇儿啊，日后你定要好好善待小林子。我现在对他还不好吗？身子都快给他骗了。母后，我与小林子早就情同手足了，您放心吧。太后，微臣也有礼物相赠。啊，是何物啊？臣所赠的乃是粉彩镂空吉庆有余转心瓶，此宝瓶出自景德镇最好的匠人之手，微臣祝太后福寿永。此等物件哀家的宫里还少吗？太后，这小林子的话说的是，你有功夫给哀家寻这些昂贵的瓶子，倒不如多花些时间辅佐朝政。太后教训的是李潇，本想定会亲手杀了你，以报今日所受之辱。你有时间帮哀家寻这些昂贵的瓶子，不如多花些时间辅佐朝政。太后教训的是。今晚没什么事儿，就到此为止吧。
云相啊，你回去也和那些个大臣们好好想想小林子的一番话。太后教训的是。太后，臣妾也有礼要送。哦，是何礼物啊？如果和你那迂腐的老爹一样，就没必要拿上来了。太有意思了。哀家呀，正愁没解闷的法子呢，云长有心了，你还不如你这女儿呢。太后教训的是。母后，这物名叫魔方，也是小林子做的。我真是收了个好儿子。今晚表现的不错，说吧，想要什么赏赐？当然是坤宁宫一日游了。准了。我没搞错吧？你居然答应了。对啊。怎么了？我觉得你说的没错，你扮成朕替朕稳住后宫，这是一开始我们就说好的方针。我去找云商，你不生气？不生气啊，我为什么要生气？这皇宫里家里三千，你都祸害多少了？我现在不准你找云商又有什么意义？原来你这样想我。怎么了？你本来不就是这样的吗？我告诉你，除了那次你让我去找云裳的那次以外，我没有跟过你后宫里的任何一个嫔妃过夜。你问我祸害了多少，我的答案是零，一个也没有。你骗人，你一个假太监混在后宫里，怎么可能不做那种事儿？我来这宫里也有半年了，你何时听说过任何关于我的谣言？可曾听说过有任何一个嫔妃怀孕啊？确实没有。你想想看，我哪天不是为了你朝里朝外那些破事奔波，哪里有时间搞那些七的八的有的没的？即便是今日和云商眉来眼去，那也是怕被他当众戳穿身份。你放心，在我心里你是最重要的。对不起啊，我错怪你了。亏我还给你准备了礼物，没想到你不领情，还把我想得如此不堪。那这样的话，你把我送出宫了，我们老死不相往来。哎，云霄，你别闹。我没闹。你说不走就不走啊？这宫里容不下一个假太监的位置。那这样，你帮我打败金国，稳固朝政，以后大周的皇帝你来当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以后的事儿以后再说。屋檐上的雁听过我们从前。小林子，你怎么知道我想吃这个？我还不知道你啊，晚上看太后吃的时候看你表情都馋得要死。小林子，这个形状我还从来没见过，怪好看的。这是心形，代表相爱之人的心意。小林子，一生只愿钟情你一个人，守一座孤城。阿轩，用我一世今生来换你一场缘分。皇上，小林子，直觉你们，小林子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你们两个男人竟然，此间人流。糟了，他不会以为我与你有龙阳之癖吧？等什么呢，快去追啊。云生，听我说。你别碰我，别碰我，脏死了。你怎么可以这样？你和皇上联合起来害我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亏我还以为你是真心待我呢，你怎么可以？你听我说啊，事情不是这个样子的。你说什么？皇上是女的？这个事儿天知地知，你知我是皇上知，不允许第四个人知道，你知道吗？云裳，此刻我的心跳都是为你。接下来我所说的每句话都是真的，云裳，我喜欢你。
但不可否认，我也喜欢阿玄。我记得我第一次去坤宁宫的时候是为了阿玄，但是在咱们接触了下来之后，我就被你魅力所……今夜的事情我只会记在心里，不会告诉任何人。但是你答应我的事情也要兑现。生活一世融洽，一路惆怅，一段轻狂，一笑彷徨，一杯酒凉，一张面具下谁被忘。我们商人的秀发就是乌黑，真招人喜欢。讨厌，也不怕被人看见。废物，都是废物！老夫这么多年养了一群的废物，现如今连个小小的太监都搞不定。哎，大人，哎，大人，我发现您，你也是废物。是是是，废物废物废物。不过，下官发现天大的秘密，绝对可以扳倒那个阉人。大人，这就是当年给太后接生的稳婆。哦，说说说，赵大人，要是您给我看的肖像画上真的是皇帝，那我向您保证，这个皇帝是假的。赵雷，他说什么？他说当今的皇帝是假的。你说皇帝是假的，你可有证据？回大人，民妇清楚记得太子殿下眼角处有一根痣。你确定？千真万确。哈哈哈哈，好好啊。赵伦，你做得很好，大功一件，日后老夫亏不了你。宰相大人，能为您效劳，实乃是小人之幸啊。感觉怎么样？凉凉的，很舒服。只是这样就能保证容颜永驻吗？啊，你不信我呀你？不是，我就是相信你的。只是我从没有想过，想要永葆容颜竟这么简单。以后啊，你每隔两日就敷一次，我保证你啊会肌肤白皙，吹弹可破。相公真厉害。你叫什么？相公，相公，相公。他为何会藏着毒药？这毒打算用在何处？难道是他？参见皇上。参见皇上。何事要奏啊？皇上，微臣有大事要奏。大事？什么大事？皇帝啊，你把哀家这个老太婆召集叫来，所谓何事呀？儿臣没有叫您前来啊。太后，是微臣让人叫的。大胆赵伦，你惊动太后到底有何事要奏？是想让您证明一件事。什么事儿啊？微臣想要证明现在这个皇帝是假的。好你个狗奴才，公然挑衅皇权，你是不是要造反啊你？赵大人，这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讲，你可有证据？微宰相大人，臣有人证。进来吧。太后，您可认得此人？抬起头来。太后，是我呀。老奴是多年前为你接生的稳婆呀。是你？太后既然认得此人，那下官就没有信口开河。下官想请滴血认亲。太后，关于天朝社稷，我赞成滴血验亲。太后，事关国家社稷，必须得验嘛。好，验。母后，
请皇上验亲。验吧。太后，血液不相容，血液它不相容啊！太后，请您下旨将这个假皇帝关入天牢，严加审查。哎呀，搞什么飞机啊？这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太后，还有他，他和这个假皇帝是一丘之貉，把他也关入天牢。你关什么飞机啊？一个狗奴才，就凭这个就想把皇帝关入天牢？你想什么呢你？你搞什么呢？就凭这碗里的两滴血，就能证明皇上是不是哀家的儿子？太后，据古书记载，至亲至姐必然相容。太后，这是千百年来立下的规矩，就连先皇他也是认可的。您不信儿臣。太后，皇上无论怎么看都与您的相貌相似，他怎么可能不是您的孩子呢？云裳不信。皇后，事关国体，后宫女子不得干政，你还不闭嘴？来，借你手用一下。你要干什么？放心，我会轻一点。林啸，大殿之上岂容你胡闹？宰相大人，借你的手用。你想干什么？啊！别辱，千万别辱，没辱。哎，大家看。看见没有？啊，怎么没容？敢问各位，这云裳皇后和宰相大人是不是父女关系？那请问血为什么不容呢？那就说明一个问题，你这滴血验亲不合理。母亲，你怎么能相信他人诟病？你还记得吗？五岁那年，我掉入水池之中，不幸感染了风寒。足足睡了三天三夜。13岁那年，儿臣成为了太子，一时得意忘形，父皇怒。还是您替儿臣求情，才保住了儿臣的性命。这些您忘了，儿臣可没忘。皇上，母后错了，母后不该怀疑你，都是赵伦这个乱臣贼子。还有问婆考的鬼，来人，此二人拖出午门，斩首示众。三更半夜的，你叫我来这里做什么？这是我为你准备的礼物，名叫霓虹灯。好美啊，如星辰洒落人间，置身于银河之间。阿玄，我想告诉你，以后你只管做你自己想做的事情，不管发生了什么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。你说的是真的？一生只愿钟情你一个人，受我的心不会说话。林霄，你到底是谁？你说什么？你到底是不是前朝太子？你又为何会混入宫中？我真的可以相信你？金国屡犯我大周，真当我大周是纸糊的吗？皇上，如今江南粮灾已除，全国上下军民一心，尤其是我天朝军营后甲加深，又有林公公制造的武器傍身，此战必胜。好，司马将军听令，朕发你30000兵马，立刻出城迎战。是。司马将军，听闻皇上早已下令让司马将军率军出城，看司马将军的样子，此战有必胜的把握了。难道宰相大人还希望我败了不成？皇上，大将军何事这么着急找我进宫啊？掌管国库的户部尚书是金国的奸细，这些年一直在做假账，眼下国库已经空虚。又不知是谁将国库空虚一事传入了军中，乱了军心。如今
很多士兵不敢作战，毫无斗志。那将军如何重振军心呢？别无他法，唯有国库充沛呀。哎呀，不就是缺钱吗？这事儿交给我了。这个呀，就是微臣的方法。酒，林公公，你打算和外国人做卖酒的生意？哎，林公公，你可不知道，我天朝的酒可是出了名的品相不好。咱先别做结论，来，先尝一别再说。平顺甘醇，窖香浓郁，绵长回甘，好酒，好酒啊！皇上，我不行了。好酒，确实是好酒啊！皇上，可否将此酒卖给我刘国？各位大使，此酒我们不卖。不卖？不卖干嘛呀？各位大使，我的意思是说呢，此酒我们只卖独家代理权，购买独家代理权的国家呢，将拥有九州大陆唯一一家销售权限。原来如此，皇上，我刘国愿出黄金十万两购得此酒独家代理权。我沙国愿出五十万两。刘国出七十万两黄金。哎，成交，就你了。虽说卖酒换得了七十万两黄金，可战事一起，七十万两恐怕只够支撑一个月了。林霄，你再想想办法嘛。哎，这办法嘛，自然是多的是。那这得看啊皇上的诚意。讨厌，你脑子里尽是这些东西。林霄这家伙到底从哪儿冒出来的？屡屡坏老夫的好事，要属下替您除了他吗？杀了他一个有什么用？要的是这整个大周。去给金国送信，就说时机已成熟，让他们尽快动手。是。皇上，皇上，哎呀，咱们喝完这碗参汤之后赶紧回去歇息吧，人家都等了一天了。你这是跟谁学的呀？这么会撒娇。皇上可挨受哟。来，好喝吗？我亲自让秋水教我做，做完之后我亲自为你煎的。我说嘛，怎么与往日不同，原来是你做的。像墨千卷花瓣里的诗篇，朕很喜欢。真的？阿玄，阿玄，阿玄！哈哈哈哈哈哈！真是天助我也！那小皇帝被信林的小太监下毒算计，恐怕是命不久矣呀、啊！大人，前线来信，金国已攻下五座城池。金国王子说，他已做好应对，随时潜入宫中与您会合。那现在就等皇太后把那信林的小太监一处死，那小皇帝一断气，这天下可就是我的了。太医，皇上到底怎么样？难道真的是中毒了？回禀太后，皇上身中剧毒，此毒……皇上到底怎么样？此毒甚是凶险，老臣也无万全之把握。不管用什么方法，一定要救活皇上。此法需要真心之人的血肉为引，就是喜欢皇上之人的真心之人的手臂之肉熬煮之药，胃服与皇上才能救回皇上。云长，你是皇上的妻子，此时只有你能救皇上。不，不行，我不行。云长，不，我不行，我不行。云长，你别走。云长，你别走。你
小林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是被关在牢里吗？你来正好，放我出去。等一下，你要去哪里？放开我，我有事要做。跟我走。你现在已经成功的给皇帝下了毒，等他死了之后，我带着外面的兄弟一起称你为新帝，咱们就有复国的希望。复国以后再说，我有更重要的事要做。殿下，你不能走啊！你放不放？不能，殿下不可。你放不放？殿下不可。要不然我死给你看！哼！殿下，你不是被关在牢里吗？太后，此事以后再跟你说，先救皇上要紧。请你一定要救皇上。小林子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与皇上？我是真的爱慕皇上，请太后恕罪。什么？林萧，难道是朕错怪了你？阿轩，你醒了，你知不知道我多担心你啊？林萧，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要救我？没错，我就是传闻中的前朝太子。果真是。那你为什么要救朕？因为我爱你，因为我把你当做林萧的妻子，所以我无论如何必须救你。你是真心的？我如果不是真心的，恐怕皇上你早就香消玉殒了。所以你为了测试我的真心，不惜对自己这么狠心，然后还给自己下毒，甚至还拿我对你的真心来赌自己的性命。南宫轩，你真的好狠的心呐！你知不知道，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你？你说你真的醒不过来的话，我该怎么办？对不起，我也不全是为了你。我想，云相已经联合金国一同谋反，朕此举也是将计就计，希望他就此露出马脚。即便如此，你也不应该这样对自己，我会心疼的，你知道吗？来了，老爷，老爷，成了，成了。让老夫猜猜看，是不是那姓林的小太监被处死了？那小皇帝断气儿了吧？哈哈哈哈！好，林萧啊，林萧，谁让你和老夫处处作对？这是金国王子的来信。王子果然守信用，信中说他已潜入京中，只要老夫一声令下，他便可以闯入皇宫。皇上怎么样了？太后、皇后，老臣尽力了。皇上他，老臣罪该万死。怎么会这样？我的皇儿，不可能，皇上不会就这么没了的。云相，你怎么和金国王子在一起？事到如今，也不怕告诉你这老太婆，我和金国早就有约，只要那小皇帝一死，他们就会拥我为新帝。云师父，你这个老贼！爹，你快说，你刚刚说的不是真的。然儿，快来爹这里，只要等小皇帝一死，爹当上皇帝，
你可就是新朝最尊贵的公主。不是的，不是这样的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。陛下，都这个时候了，还跟这些将死之人废什么话？我这就帮你把他们全都铲除掉。怎么回事？人呢？莫急，可能被什么事绊住了，等我再换一下。娘，收手吧，只要你现在认罪，我相信皇上和太后一定会饶了你的。你闭嘴！云师傅，你是在叫朕吗？云相，我们还活着，是不是很失望啊？怎么可能？还有你，你不是已经身中剧毒，命不久矣了吗？怎么还会好端端的出现在这里？这只不过是我和小林子的一个计策，没想到你们竟然这么蠢笨，这么快就上钩了。这就叫做瓮中捉鳖。原来你们早就知道。对啊。这还得多亏了宰相大人您呢。来人，原来是你出卖了老夫。大人说错了，在下从来只忠于皇上，又何来出卖大人一事？锦衣卫检视参见皇上，都指挥使林大人。原来你是锦衣卫。林师傅，还不乖乖束手就擒，不会就这么败了的。秦国百万大军已到边境，更有数百金国士兵已随王子潜入宫中，此刻想必此刻护送二位过来的金国战士们已经被锦衣卫清剿，至于你们金国大军嘛，司马卿不辱使命，已是大军成功突袭，金国大军损失惨重，臣已将失守城池尽数收回，并将金国赶回了北方。这不可能！你骗我！怎么可能？关雄师怎么可能战败？将这两个乱臣贼子给我拿下！